你早上的8:08，今天呢，12月27号，星期三，12月27号星期三，啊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昨天的开奖报告。12月26号，我们539，啊，是有中的，就到现在是中6次 ，A 组牌啊中4次 ，B 组牌中5次，啊，昨天我们中的是几号呢？各位看清楚。我们全车08没有，他开07，我们是全车 A1 A 中1，是我们叫会员全部都是全车2中1，全因为牌子不稳一定要用两只，结果开出了35 0835，有没有看清楚？ B 组牌是中5尾啊，中5尾，但08他开到18或者开到07，但是没有用，没中就是没中，哦，所以说我们昨天是中奖的啊，昨天没有中奖的话当然是获利不多，也有大概啊，扣掉本钱了，对不对？600块加300，也中了，赢了1000多块，0.1就是1000多，那乘以一就是10000多，啊，就这么简单，啊，我们乘以0.1是给你示范的，看你有多少的财力，如果你没有多少的财力，零点一你就是用凹的了，啊，这个是如果说2中1是1:4，你到第4期就要凹，现在是第5期开出来，对不对？啊，现在是第5期开出来。啊，你看没有，现在没中5次，我们是第6次在边啊就中了，啊，很简单，昨天是中了35，恭喜各位，啊，昨天我们中了35，啊，这个已经连了中了第6次，啊。